大家好，我是中医老马。冬天呢，这个季节呢是比较寒冷的季节。中医有一句话，风寒所受，首先犯肺。因为肺脏通过鼻窍与天气相通，肺为娇脏，最容易受外邪之侵袭。风寒之邪最容易引起肺脏的一些疾病。那么现在的老慢支的患者在逐渐的减少，但是有一部分年龄大的，现在60、70岁的人，原来正好处于那个年代，患了一些支气管炎，逐渐随着病情的发展就出现了老慢支的症状。冬天出现了咳嗽、有痰、喘，而且有的时候还会出现发热的症状。其实这些老慢支的症状到了冬天我们怎么来解决呢？中医有一句话叫脾土生肺金。一些老慢支的症状临床上怎么来解决呢？那么一定是健脾养肺，同时化痰利水。为什么会出现咳嗽喘的症状呢？一定有了我们的流痰浮饮，影响了我们肺的宣发速降，才出现了咳嗽痰喘。健脾既能化痰，而养肺使我们咳嗽喘的症状得以解决。我们一些老慢支的患者，尤其是在秋天，我们就吃一些健脾益肺化痰的这些药物，就能够很好的防止我们冬天会出现我们慢性支气管炎的发作的这个症状。我通过一个患者的病例给大家讲一讲这个慢性支气管炎的临床的治疗和防护。这个患者是一个70岁的谭姓男子，他原来是上山下乡的一个人，当时环境也比较艰苦，在农村就得支气管炎，当时是缺医少药，支气管炎没有很好的进行治疗，就慢慢的发展了老慢支。这个慢性支气管炎其实最后人大家都有肺气肿，他每年冬天都会出现一些咳嗽、喘、有痰的症状，甚至有点发烧，都非常的难受。他通过一个朋友来找到了我，他说你给我看一看，我每年冬天都会出现这个慢性支气管炎的反复发作，能不能秋天你给我用点药，看看能不能减轻一些这些症状。中医讲这个老慢支它主要是流痰浮饮只要是使你的肺旺，痰饮去了，你到冬天就不会出现这个咳嗽喘，甚至会出现了有痰的症状。这个人一摸他的脉就是沉弱脉，一定是气虚之脉，说话也有点气短，一定要补肺气、健脾气，同时化痰，就是健脾利肺化痰的一个方子，使肺中的流痰浮饮提前去除。当时我给他用的方子是这样的：六君子加黄芪为主，同时加上紫苑、桔梗这两味药。紫苑既能够补肺又能化痰，桔梗宣肺化痰，所以说就能去除体内的痰饮。同时大家一定记住，因为久病它一定有肝气郁结的概念，加上郁金和香附来理气散结，同时加枳壳和紫苏子。这个紫苏子和我们的桔梗正好体现出两个概念，桔梗主宣，而紫苏子指降，一升一降，体现出我们的肺的宣发速降。用郁金和香附来主肝的气机的生发，用紫苏子来降肺气，也调畅着人体一身的气机。用半夏配上陈皮来化痰，使我们肺中的流痰浮饮在秋天就消除了。正好秋天属于燥的季节，而更容易消除我们的痰饮，因为它久病一定会出现了一点血的不足，加了一点当归配上鸡血藤。他说有的人说你活血化瘀呗，其实不用过多的活血化瘀，鸡血藤这味药既能活血又能通经。今年冬天到了现在的39天了，快，这个老患者这个老慢支的症状也没有发作，就非常的高兴。前几天打电话来说我老慢支该发了，没有发，得感谢你啊。日常的保护，我说你也做得非常重要吧？他说是，我就很少出门，而且出门也注意保暖，都戴上帽子，围上围巾，戴上口罩。这时候既然出去了，天比较冷，回来还是很暖和的，这个老慢支就没有发作，得感谢你。通过这个患者的病例也给大家讲了，说病在于养，在于提前的把它消掉。你像我们这个痰饮，只要把肺的痰饮消掉了，它冬天就很少发病了。这个患者的病例就给大家分享到这。如果大家还有其他的问题请在评论区留言，我会给大家一一回复。